各位亲爱的弟兄姐妹，大家平安，感谢神让我们能够来聆听他的话语。我们愿上帝的慈爱，愿他的平安今天来充满我们每一个家人。腓立比书二章一到十一节，所以在基督里若有什么劝勉，爱心有什么安慰，圣灵有什么交通，心中有什么慈悲怜悯，你们就要意念相同，爱心相同，有一样的心思，有一样的意念，使我的喜乐可以满足。凡事不可结党，不可贪图虚浮的荣耀，只要存心谦卑，个人看别人比自己强，个人不要单顾自己的事，也要顾别人的事。你们当以基督耶稣的心为心，他本有神的形象，不以自己与神同等为强夺的，反倒虚己，取了奴仆的形象，成为人的样式，既有人的样子，就自己卑微，存心顺服，以至于死，且死在十字架上。所以神将他升为至高，又赐给他那超乎万民之上的名，叫一切在天上的、地上的和地底下的，因耶稣的名无不屈膝，无不口称耶稣基督为主，使荣耀归于父神。在今天的经文当中，保罗来提醒我们说，在教会最重要的是什么呢？在教会最重要的应该是合一啊，合一的心在教会当中是神看最宝贵的，合一当然也是上帝对教会祝福的管道。所以保罗在这里告诉这个教会说，所以在基督里有什么劝勉，爱心有什么安慰，圣灵有什么交通，心中有什么慈悲怜悯，你们就要意念相同，爱心相同，有一样的心思，有一样的意念，使我的喜乐可以满足。所以保罗他很看重的就是教会里面的合一，所以保罗一直鼓励弟兄姐妹要合一，要竭力的合一。那因为合一是不简单的一件事情，因为我想在教会当中也是一样啊，我们来自不同的家庭，不同的文化，不同的背景，受过不同的教育等等的，所以当我们没有办法合一的时候呢，我们就没有办法看见神的复兴能够临到我们当中。所以保罗就提醒教会，所以在哥林多前书第一章十节，保罗也说，弟兄们，我借着我们主耶稣基督的名劝你们，都说一样的话，你们中间也不可分党，只要一心一意，彼此相合。所以保罗鼓励教会说，要说一样的话，要有一样的心，一样的意，然后呢，要说一样的话，要结一样的果子。所以保罗呢，就鼓励教会说，我们的合一真的很宝贵，很重要。那在过去呢，牧师也有看见，在教会当中有一些弟兄姐妹，他们有很好的恩赐哦，很好的才干。有一个弟兄，他在教会里面，他的口才很好，很会分享圣经，他也很懂得去把自己的很好的一面表现出来，来服侍。那个时候呢，我觉得哇，这个同工真的很棒啊！我可能在想啊，我应该可以栽培他成为一个领袖。那个时候呢，我就跟他分享说，你愿不愿意起来服侍神？然后我就开始来帮助他，给他很多的这些带领，也给他一些的服侍，让他开始在这些服侍上面来服侍弟兄姐妹，服侍小组。那时候呢，我就发现一段时间跟他服侍之后，我就发现呢，他常常呢就是在表面，在就是有人看见的时候，他事情可以做得很好，但是在没有人看见的时候呢，他可能就是马马虎虎。然后呢，他做很多事情给他跟他分享一些工作给他的时候，诶，有人看见的时候，或者是这他喜欢做的工作，他很认真的去做，但是呢，这个事情是他不想做的，他就一拖再拖，就不愿意去做。而且呢，要他去关心一些人的时候，他就关心那些他喜欢的人，看顺眼的人，但是有一些人就是他可能不是那么喜欢，他就不想理他，然后呢也不去关心他。后来我就发现，哇，这个弟兄他没有办法成为一个领袖，因为呢他里面没
没有一个基督的心，没有一个合一的心。所以我有一段时间呢，我就开始不断的勉励他，鼓励他，感谢神哦。后来因为很多的挫折，所以他自己反省、检讨、祷告。后来感谢神，神光照他，他就开始调整自己。然后呢，现在变成一个很好的同工。我很感谢神，就是圣经当中告诉我们的说，个人不要单顾自己的事，也要顾别人的事哦。所以有时候啊，我们不是自己的口才很好，或者有才干能力，上帝就会使用我们。其实上帝呼召我们要过一个利他的生活。当我们愿意去服侍人，去给出去的时候，上帝就能够大大的祝福我们，我们就也能够成为神很重要的器皿，来服侍我们的神。在今天的经文当中，保罗也给我们一个很重要的教导，在第五节说，你们当以基督耶稣的心为心。所以我们知道，我们信耶稣之后，我们不只是我们得着了救恩，我们还要开始活出耶稣，活出耶稣的生命，活出耶稣的形象。所以保罗说要有基督耶稣的心为心。那耶稣的心是什么呢？耶稣圣经告诉我们说，他本是神的形象哦，但是他不以自己与神同等为强夺的，反而虚己。所以耶稣的心呢，就是一个谦虚自己、谦卑的样式。他说他取了奴仆的形象，成为人的样式，然后呢，既有人的样子，就自己卑微，存心顺服，以至于死，且死在十字架上。所以耶稣就是为了世人的罪呢，他死在十字架上，结果上帝呢就高举了耶稣，所以神将他升为至高，又赐给他那超乎万民之上的名。所以圣经告诉我们说，当我们谦卑自己的时候，上帝就能够高举我们。但是当我们高举自己的时候呢，我们就必要降下来哦。为什么？因为箴言18章12节说，败坏以先，人心骄傲，尊荣以前必有谦卑。所以耶稣要我们过一个顺服效法耶稣谦卑的生活。所以我们需要开始操练自己，把自己一直降服下来。我来跟大家分享一个故事。有一场战役啊，有一个指挥官在一场战役当中，在那场战争当中呢，他们遇到了很大的挫折啊，他们屡战屡败，就是打了败仗。然后呢，所有的士官兵呢，就这个士气非常的低落哦。那因为士气很低落，所以他们开始节节的败退，好像呢他们遇到了这些困难，然后呢大家彼此检讨，为什么我们会输呢？其实我们的条件比他们好啊，其实我们的各方面都比他们优异，但是我们一直输。后来他们发现这个是士气的问题，当他们的士气不佳的时候，每一个人都很沮丧，每一个人都很挫折，所以他们没有办法打胜仗。后来那个指挥官他就说，如果要打胜仗，我需要下定决心，我需要让自己成为一个谦卑的人，所以他就跑到最前线去，他站在最前线带领部队打仗。然后呢，很多的下属就劝他说，这个将军啊，指挥官啊，不行，你站在这里，你阵亡了怎么办？谁来带领我们？你不应该在这里，你应该回到后方去指挥。但是这个指挥官说，我已经决定了，你们不要劝我，我要跟你们一起死，我要跟你们一起活，我们要一起打赢这场圣战。于是呢，他带领部队冲锋陷阵。感谢神，当然他们后来拿了很漂亮的胜战，因为指挥官把自己降卑下来，站在最前线，所以所有的官兵他们的士气被鼓舞了。所以我们看见了，当一个领袖他谦卑下来，他降服自己的时候，那个时候上帝就能够把这个得胜放在他们当中。我们也是一样的，我们当领袖不是高高在上，我们当领袖我们要谦卑自己，效法耶稣，顺服耶稣，相信呢耶稣就把一个真实的耶稣的心肠放在我们的里面，那是我们得胜的关键。所以我们需要不断的每一天操练这个顺服，操练谦卑，常常默想耶稣，想到耶稣他是
多么的伟大的神，但是他却降卑自己成为人，来为我们付代价，使我们得永生。求主也将这样的得胜赐给我们。我们一起来祷告。亲爱的天父，感谢你，你让我们能够效法耶稣，能够每一天操练过谦卑的生活。你也帮助我们，当我们降服的时候，给我们智慧能力，让我们能够在生活当中大大小小的战役当中能够经历你的得胜。感谢你，奉耶稣的名祷告，阿们。